忆长安，八月，唐·吕渭。忆长安，八月时，曲下天高旧移，衣冠共班金襟，西向队伍单驰。更爱终南坝上，可怜秋草碧姿。注诗：曲下，一，宫廷帝王所居之处；二，代臣天子。旧仪，旧礼仪。衣冠，衣和冠，古代诗以上带冠，指诗以上的服装。单驰，宫殿前红色台阶上的困地。中文译文：农历八月的长安城，宫廷里天高气爽，今年仍然使用旧礼衣。八月科举考试出结果了，在丹池举行代官典礼。丹池对策3000字，金帛题名五色冲，圣上喜迎新进士，民间应得好官人。同时，丹池也是西向队伍的地方，备受唐人欢迎。可是我更喜欢终南山和灞桥周围的自然风光。可惜秋草开始泛黄，天气开始变凉。